一般人买不到正宗的空心山楂，一旦你找到正确的渠道，你就不会换地方了。都说自己是沂蒙山的大红金星山楂制作的，但是只有我们家在沂蒙山有自己的山楂种植基地，每一颗山楂都是用大红金星山楂去核之后低温烘焙制作，个大饱满，果肉肥厚的。制作过程中不加蔗糖，不加香精、色素防腐剂，吃起来酸甜软糯，6分酸4分甜，你尝一下就知道有什么不同了。